华山地区旧名大湖底，因为东有壮丽的大尖山为屏，南北丘陵环抱，形如本基。华山地区恰在本基之底，若从大尖山俯瞰整个华山，极目尽是青葱翠碧，宛似一座绿色细湖，故称大湖底。台湾光复后，因群山耸翠，绿树丛丛，华丽山景可媲美西域华山，所以民国50多年时改名为华山村，沿用至今。